我现在在的这个地方是河南洛阳孟津的汉光武帝刘秀的陵墓，这边是有一个售票处的，显示是30块钱门票。刘秀的陵墓它是非常有特点的，它是一个陵墓式的园林，国内是很少见的。其他皇帝去世之后都会选一个背山面河的地儿，但刘秀的陵墓它是反着来的，它是背河面山。这个就是陵墓神道啊，它神道两边儿，这边只有一侧有这个望柱。最前边这石像生，这是一个大象，头部那个凹凸的那个纹都有。大象过来之后，后边就是一对儿，左右两边一对儿这个石马，感觉这边的这个石像生都很看着很新呢、啊。都看着很新，不知道是不是原来的。瑞兽，前面就是一对石羊，石羊一对石翁仲，汉朝的时候的石翁仲。前面那两个石翁仲是文臣，然后这边就是两个武将的石像。这是手里边大宝剑。我看前边这两个和其他朝代的区别很大呀，这个是辟邪，是辟邪。哦，最后边这是个尾巴，咱们古代传说中的一个神兽啊，它这个体型比较像狮子，有翅膀，头上还有角。哦，下，它脚下边还有，这是一个小狮子，两边脚下都踩了一个小狮子。和其他朝代区别是真的很大。它这个景区售票点不在前边，它景区的售票点是在那个风土堆那个入口那边，前边也有售票点，但是那个是没人的，它这个主要就在里边。陵前这两个侧柏有些年头了，1500年的侧柏，一级古树啊。进入景区大门之后，它的入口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石辟邪，它是一种祥瑞的石兽啊。陵园内都是侧柏，这也是刘秀陵墓的一大特点。这是它的这个门票，门票是27，一个人27，两边就是历朝历代立的碑文，这两边的碑文都是清朝立的呀。我发现乾隆年间立的碑文基本上在各个陵墓里边都能看得着。哎，乾隆年间很喜欢立碑呀。后边就是光武帝的风土堆，中兴碑，中兴这俩字儿油光锃亮的，好像摸偏了呀。乾隆年间，千年宝洞，经路探头，等于现在围着这个风土堆绕一圈。目前为止还没有发现哪一个帝王陵墓的风土堆上有这么多千年古柏，它那边全是，包括除了风土堆上面，它
它那个周边也种的也都是千年宝洞，这上面写的是，就是说投一枚硬币在这个地方，这有一个洞口，就这个，就是把这个硬币投进去，就预示着光武帝保佑你吉祥吉祥。我这正好有一个1块钱的硬币呀、啊，而刚刚上来的时候那个给的，来试一下。声音有是有，但是我怎么感觉那个很浅呢？就里边怎么感觉就是里边有一个那个东西很浅的在那儿放着，然后投进去就有了。不知道来过的朋友有没有投过呀？我怎么突然感觉自己像傻子一样就投进去了呢？哇，这个就是下去的，这个下去的路。我看这个树，看这个树，这两边环境清幽啊。我看那边那棵树，那棵树那边有条路，我去看一下。我那看，我这看这两棵树长的，哇，看这个，就看这个。我这上面还竟然还刻这么多字，写这么多字，这是一个根，哦，上边就分了两个叉，这太，两个人两个三个人才应该三个成年人才能抱得住呀。整个陵园里面它是有1458棵古柏的，都是隋唐时期种植的，而且它的占地面积是有100多亩，就整个陵区。看这棵树，汉陵里边最大、年代最久远的一棵树。哦，那里边已经空了。哦，上面还是有活着的树枝、树杈，这个是真厉害呀。看这个宋代立的这个碑，下边是一个龟，大宋。前边还有一个光武殿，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半岛井。哦，我发现这个半岛井基本上在只要关于汉武帝的地方都会有这个半岛井，像我们老家那边也有一个半岛井，当时那个水是真的一直是流着，不管多旱它都一直有水，但是现在没有了，老家那边也是没有了。哇，这里边还能看到有一点水，比较湿润一点。汉武帝的园林，它除了汉武帝的这个墓冢之外，还有一个祠庙和一个云台28将的展馆。馆内素有辅佐刘秀打天下的云台28将28星宿馆。